超稀奇，没有庙门的庙。我们东市巧圣先师庙没有我们的庙门，这间庙250年都没有庙门。我们供奉的主神是巧圣先师，我们读书人家所称的是鲁班公。拜神明为师，仪式很特别。鲁班公他有做，他说有他那本书里面有学到有一个做人处事道理，有一个方圆规矩啊，刚好就是我们巧圣先师，我们说入师拜师门啊，从我们这边跨过去就是说那边有一个转运盘啊，那转运盘呢，先师他以前那上面写的是叫做天地人三合啦，就是要把它把我们的运气好的把它转进来，坏的把它转出去。绿屋瓦庙宇拜的是什么神？这一家庙叫做朝凤公主跟朝凤公主神就是九天玄女。那屋瓦它指定用绿色，他选到这个穴是一个虾穴，是我们这个保地凤的保地个虾穴。那虾跟蟹把它煮走了，就变成红色，所以它不用红色的屋瓦。指定用绿屋瓦盖庙的九天玄女有多神奇？香火可以一传就是200多年，而且它竟然有9位分身，这是怎么回事？历史课本曾经读到的鲁班又为何成神？他在台湾的开基祖庙竟然没有庙门，这有什么特殊原因吗？想知道答案，就一定要锁定今天的节目。台湾四面环海，物产丰饶，不少信仰发展的足迹都和当地产业息息相关，像是庇佑东港渔民的虾米妈，看顾北门盐田的祭王爷。据说台中东市有一位神明，之所以会从原乡漂洋过海来到台湾，就和当地的产业很有关系。而且这位神明还成功平息了汉人与原住民的流血冲突，他是谁呢？我们东市林业能那么兴盛，完全是靠祖师爷的帮忙。921的时候，祖师爷的庙倒了，可是祖师爷的神尊都没有问题，都没事情。东市居民口中庇佑当地林业兴盛的祖师爷是何方神圣？照着民众的指示，我们来到这间庙，庙城地板有一个规矩方圆的图案，庙名牌匾则写着先师庙。里头供奉的究竟是哪一位神明呢？我们这一间庙叫做东市巧圣先师祖庙。这间庙位于在我们东市，我们供奉的主神是巧圣先师，我们读书人家所称的是鲁班公。鲁班公呢，就是我们的巧圣先师，他现在坐于我们的神龛中间那一位，就是我们的巧圣先师。原来东市居民提到的祖师爷，就是我们常听到的鲁班。这位历史人物为什么会成神，甚至被尊称为巧圣先师呢？鲁班出生于春秋时代的鲁国工匠世家，自小就非常有才华。那由于家学渊源嘛，再加上他富有创造的精神，所以发明出许多令人匪夷所思的器具，像是斧啊、刨啊、墨斗啊、云梯等等。他拿这些工具来发展建筑技术，尤其是木架构，举世闻名。而鲁班的个性富有正义感，他也非常乐于助人。曾经因为墨子的劝告，从此反对战争，不再制作兵器。孟子曾经在《离娄篇》中说：“公叔子之巧，不以规矩，不能成方圆。”这里的公叔子就是指鲁班。那孟子讲这句话是强调规矩的重要性。但是他拿鲁班来去做举例，也代表他对鲁班技术之推崇，而不以规矩不能成方圆这句话，也成为鲁班信仰的精神代表。鲁班精神强调，行事要遵循一定的规矩做法，否则难以成功。而鲁班发明的器具，至今仍旧是广泛的流传，造福大家。这也难怪他会被尊奉为神，受到万民爱戴。早在1000年之前，就有祭祀鲁班的记录。
鲁班信仰最早可以追溯到唐代，敦煌的工匠在上梁时会特别立案来祭祀鲁班，来保佑一切平安。到了明代时，有个人叫做武荣，他写了一本书叫做《鲁班经》，里头提到永乐年间，鲁班受封为北城侯，建庙祭祀，可见得鲁班在当时已经成为民间著名的行业神。史书并无提及鲁班何时被尊称为巧圣先师。不过乾隆40年时，台湾已经有鲁班的开基祖庙。到了道光13年时，道光皇帝御赐的敕牌上写有北城侯鲁大夫巧圣先师神位，可见得巧圣先师之名最迟到清代已经深入人心。老师所提到乾隆40年时的台湾开基祖庙，正是东市巧圣先师庙。当时发生了什么事？为什么如此特别的巧圣先师信仰会在东市落地生根呢？这个要从清朝讲起了哈。清朝的时候呢，其实有一些客家人迁移到东市这个地方来，那这些人里面有很多是木匠，所以当时东市其实叫做下寮或者将寮。就是这些木匠，木匠呢在附近，就在东市附近，其实砍伐，因为在根山其实是泰雅族原住民，他们其实对汉人其实并不是非常友善的，所以就在东市的附近。因为清朝那些工匠们居住的地方就叫做将寮，那他们为了侍奉他们的工匠的神明啦，就巧圣先师或者我们叫鲁班，就是在那边建了一个巧圣先师庙。好，到了日本人来了，日本人开发了八仙山。那东市呢，因为有很多客家人有这些木材的经验，所以那时八仙山的台湾籍的工人有很多都是从东市这边过去的。到了国民政府的时候，八仙山的木材已经被日本人砍完了，政府就研究开发大雪山山脉的雪山山脉末端这边的块木林木，所以因为大雪山林业的发展，让东市这个地方逐渐繁荣起来。东市林业从清朝开始发展，直到民国60年代，即使经过产业变迁，东市林业的盛况已成回忆，但小镇仍然是保留了不少珍贵的遗迹。腹地广达28公顷的东市林业文化园区，过去曾经是东亚地区最大制材厂，非常值得一访。这个地方是东市林业文化园区，就是专门介绍林业过去的文化。但是其实呢，在当时大雪山林业在开采的时候，这个地方是一个大木材厂，从大雪山森林游乐区那边开采下来的木头，是直接用卡车送到这边，送到里面的锯木池，然后在这边经过木材厂加工，从前面那边铁路运出去。那这个是当时就是配合大雪山森林那边的开采而建立的一个锯木厂。我们提倡休闲旅游嘛，大家希望来这边疏散一下身心。这边有全台湾最大的一颗风岛红豆山，一定要看。那这边过去的木材，其实这个木材厂你可以看到古色古香这边都非常好的。沿着主木池，我们分成3个部分，一部分是做荷花池，到每年夏天，即使到现在，荷花还是非常漂亮。那中间的部分呢，我们放了一些漂流木在中间，象征性的，这个是以前的主木池，让大家不要忘记这是主木池。各位如果来到这边，建议是整个沿着步道绕着园区走一圈，你可以把所有的景点通通进入眼帘。承载东市林业回忆的文化园区和独特的巧圣先师信仰，成了这个小镇最大特色。200多年前，先民在东市巧圣先师庙周边落脚开垦，
山城小镇开始繁荣，巧圣先师信仰也自此传入台湾。我们东势这边原来呢，就是一个原始森林啊，它盛产这个樟木啊。这边的樟木呢，那时候来讲就是提炼这个樟脑油呢，它的成分非常好，而且量又多。那时候的樟脑油就像现在人家讲的黑金一样，是非常昂贵的。所以说我们的祖先才不惜千里迢迢过来东势，主要的目的就是要熬这个樟脑油。由于汉人持续移民台湾，逐渐侵入原住民的生活区域，在乾隆26年时立碑分界，避免双方冲突日益增加。以前土牛沟的作用呢，就是藩界，在土牛沟以内的属于原住民的生活区域，汉人不得越这个土牛沟进入，原住民也不得越这个土牛沟出到外面。乾隆35年那时候呢，需要修建战船，需要大量的木材，而且要够大的。不得不就要越藩界进入东势来砍伐了就住在这旁边搭了30间的茅草屋，就住在这边。所以说你现在等一下去看那个门牌，还叫做将寮巷就是说最早的工匠住的地方也是东势开发的第一个点。原住民他们就很不高兴因为那时候就讲好，在土牛沟的地方，以内的属于他们的，以外的是属于汉人的，我们进到这边来伐木呢，就引起他们相当的不高兴也时常就有凶杀案的发生当初进来的工匠呢，也是住得很不安全就是说时常这个1个2个又被杀掉了然后我们汉人也是报复心理有看到原住民也整队去杀。乾隆35年的时候，利用过年的时候回到祖籍，过完年了以后大概初5出发到东势呢，就是7号。所以我们的开基纪念日就是正月的7号，就是回大陆过完年来的时候，顺便带着那个令旗，祈求保佑这个工匠还有我们汉人的平安这样子。这边一供奉下去，哇，真的神威显赫。巧圣先师来到东势以后，汉人和原住民的流血冲突真的减少了。先民为了感谢他，不但立庙奉祀，还曾奏请皇帝获得御赐赤牌一座。道光15年的时候，我们这边刚好出了一个大官，叫做刘章子。那时候他来这边做官的时候，这边以前是像人家我们说的公所啦，他来这边做官的时候，就把我们巧圣先师庙重建。重建以后呢，他回去大陆，就跟皇帝说，巧圣先师在台湾这边有功，要赐个神位给他的名称啦。皇帝封的那一个匾呢，就现在在我们的巧圣先师的正后方，那一个黑色那一片就是了。那个在这边已经也100-200年了。我们一般所俗称的巧圣先师的仙，应该要用神仙的仙，为什么呢？像以前他在春秋战国时代，为什么他为什么人家会叫他鲁班？他是鲁国人，姓班，他本身叫做公输班他是鲁国人姓班，他就跟孔子一样。他是教学生的那个老师一定要用先生的先，可是我们皇帝有赐封他叫做北城侯鲁大夫，他已经有升格了，所以他要用神仙的仙才会对。可是现在都是通用啦。除了坐镇中央的巧圣先师，正殿神龛还供奉了2尊神明，
他们又是谁呢？我们巧圣先师、荷叶先师、卢公先师，我们俗称三先师啦。他是我们的百工百业，就是一个做木匠的，一个水泥匠，一个铁匠。我们现在龙边这边，我们荷叶先师，他是我们的水泥匠。所有我们台湾的营造的都要拜我们荷叶先师。荷叶先师哦，它是源自于我们这个中国传统的泥作。我们这个中国传统建筑啊，分为木作泥作，还有这个烧陶嘛，就是来做这个传统建筑。那荷叶先师他其实是一个水泥匠泥作师的一个职业的一个祖师爷，然后他是精通这个师作、泥作泥塑这些的功法，所以他被后世这些泥作的人奉祀为荷叶先师，把他当作祖师爷来崇奉。希望可以庇佑他们在制作这个泥作工艺的时候可以顺利，也是传承于荷叶先师的这个技艺，让我们现在有泥作的这个功法可以于世这样子。百工百业嘛，我们认为每一个行业别都有他自己的这个祖师爷，就像做糕饼业的祖师爷是诸葛孔明，然后做木作的祖师爷是这个鲁班先师。那荷叶先师他属于是泥作的祖师爷，那有些庙他认为他是一个神话中的人，他以前也是精通于这个泥作，或甚至于是他发明了泥作这个功法，所以被崇奉为祖师爷。那也有可能是大家口耳相传，所以泥匠就拜荷叶先师为祖师爷这样子。荷叶先师庇佑泥水匠人，巧圣先师是木业守护神。那么神龛虎边这位神明守护的又是哪一个行业呢？这一顶花轿啦，日本话叫做 mikoshi， 它一年可能会出征3次，就是我们的元宵，我们的庆典、游街，我们要上去台北艺民祭，它都会上去。荷叶先师庇佑泥水匠人，巧圣先师是木业守护神。那么神龛虎边这位神明守护的又是哪一个行业呢？后边那个黑色黑脸那个就是我们的卢公先师。可是卢公先师我在台湾有听说有5尊一个叫做红军道主也是，太乙真君也是，李铁拐。胡进跟我们供奉的跟他们不一样，我们的是尉迟恭。卢公他是我们铁匠，他专门铸铁的，所有的炼丹炉有铁类都是我们卢公所发明的，铁匠就对了。这个源自于这个传说我去找了一下资料，其实有一个说法是说尉迟恭在年轻的时候做过铁匠，打铁匠。那卢公先师这个神我们是卢公嘛我们知道我们在冶铁炼铜或者是烧铸的过程中，我们都需要有一个火炉来窑烧嘛那其实卢公先师也不是只有铁匠，其实烧砖的、烧瓦的、烧陶瓷的也都是会崇奉这个卢公先师。那卢公先师在民间的说法很多，也有另外一个说法，卢公先师是李铁拐因为他有这个背一个葫芦嘛然后跛脚这样的形象。那也有说是这个太上老君这种说法，原因是因为他们都有烧丹炼药，那所以他们透过这个焚烧这个丹药的过程我们也知道中国这种道教在烧丹，它就是用一个炉，然后去焚烧这些草药金属然后变成这种不老仙丹，所以他们认为它可能对这个火候的控制可能对于这个炉火的这个提炼它是非常精准的，或者非常了解的。所以他们就把它移作卢公先师所用这样子。民间传说里，年轻时曾任铁匠的尉迟恭，在东市成了卢公先师，庇佑打铁业者。也因为这个原因，东市巧圣先师庙有一个很大的特色。我们东市巧圣先师庙没有我们的庙门，为什么会没有庙门呢？我们的主神。我们的卢公他是尉迟恭，所以我们的虎边的门神也是尉迟恭，他2个门神不能相对嘛，所以这一间庙250年都没有庙门。不仔细看，还真的不会发现东市巧圣先师庙竟然是没有庙门的。
这个传统呢，在庙宇历经了数次改建后，仍旧没有改变。200多年来，3位仙师就一直镇守东市，成为这里的特色信仰。老东市人都习惯称3位仙师为祖师爷，而每个人都有自己和祖师爷的故事。本身我就是装潢部分是有一些我有一些不懂的事情，就是没有办法就请我们祖师爷和我们赐我灵感，给我个圆满完成。我是有一种说万星宫那个庙门，我这本身就不会做，我都是用亲属咱的祖父爷。祖师爷就去甲禀报讲，我今仔要开工，对无？今仔要开工，我袂晓做，你赐我灵感就好啊，安尼。完成以后，就是我给我很顺利完成这个工程，对不对？我有禀报给他祖师爷。仙师的灵验不止如此，民国88年发生921大地震。东市巧圣仙师庙庙体严重受损，但仙师神尊却奇迹似的毫发无伤。震后重建的东市巧圣仙师庙保留了旧庙龙柱，并将东市开发过程以及制章伐木的流程，以栩栩如生的壁画展现，更能彰显此庙在东市开发史上占有举足轻重的地位。到这里参拜，还有另一个地方绝对不能错过。因为时代的进步啊，很多工具呢，都被现代的科技所取代了。以前的工具呢，现在年轻的师傅来讲，他们根本就不会用了。我们就觉得说这个东西呢很可惜应该把它流传下来。这边可以来展示的话，第一个可以流传以后让大家知道，第二个，你像说每一个人提供的姓名，我们都有给他留上去什么东西是谁提供的，这个就是说源远流长嘛。我们现在能够做这么多东西，原本是怎么做的？这些工具，你说现在用不到，弃之又可惜干脆我们就收集起来，做一个展示，让以后的人呢都了解说以前的工作是怎么做的。文物馆就在东市巧圣仙师庙2楼，展示了人工时代百工百业所使用的器具。当初为了搜集这些老器具，庙方可是煞费苦心。后来当然我们也告诉我们这个其他的人，就是说，假如你家还有一些老工具都可以拿过来我们第一个帮你保管，第二个又可以做展示。也跟全台各地的有公有庙他们来进香的时候，他说我家也有也有很多我说好假如说你可以提供的话，我们是非常欢迎的。就是这样子一下子量就变得很多了。整个来讲的话，我们就是说精益求精嘛这个过程里面虽然经过年代的改变，但是原本的我们就是说初心不要忘了啦。除了2楼文物馆，东市巧圣仙师庙还有一样非常特别的文物，平时要看到并不容易。今天庙方为了台湾百庙，特地将它请出，让观众朋友大饱眼福。这一顶花轿啦，日本话叫做 mikoshi。以前我们的老祖先、我们的长辈，他学教的时候是在日本时代，一个日本老师过来教的，刚好统治嘛，被日本统治嘛，他刚好在这一边，刚好我们这一间庙在这边，他就说这边那么多年轻人，他可以把日本的传统带过来台湾，就教我们这一边那个长辈们教抬这一顶mikoshi。
这一顶轿抬起来一定要有16个人，前后左右都要有人，前面6个，后面6个，在四方都要拉着绳子。看一个人在指挥，他叫你前进你就前进，叫你转你就转，他会比个手势，你看他的手势在转。1年可能会出征3次，就是我们的元宵，我们的庆典、游街或这一次我们要上去台北艺民祭，他都会上去。这一顶轿出门是很神奇的，外面的人比较少看到，它还有服装，跟日本神社抬的轿，就他们抬怎么抬，这顶轿就怎么抬。他们还有一个口号，他抬起来的时候走一步就哇咻哇咻这样一直走。与众不同的日式神轿，让巧圣先师每每出门都成为焦点，教班成员也与有荣焉。这3位掌管百工百业的祖师爷，是许多匠人与相关科系学生的先界导师。据说，若想正式拜他们为师，还有一项非常特别的仪式呢。921之后呢，我们前任的主委管主委呢，他去道教协会有学到那个我们鲁班公那本书里面有学到有一个做人处事道理，有一个方圆规矩啦。所以那时候他回来就做一个方圆规矩出来，刚好就是我们巧圣先师，我们说入师拜师门。医生是说致死率是35%啦，你急救起来，因为那时候都有器官那些都有影响到了，就拖累家人了，干脆就不要急救了。你现在听到先生直接在你旁边跟你讲说，他当时说不要急救，其实是为了你们着想，他不想拖累你们，你的感觉是什么？很感动啊！幸好家里有他。你有跟他直接的说过这种话吗？没有，因为我是大老粗一个，我比较不会甜言蜜语。鲁班公那本书里面有学到有一个做人处事道理，有一个方圆规矩啦。所以那时候他回来就做一个方圆规矩出来，刚好就是我们巧圣先师，我们说入师拜师门啦。我们先去先师面前先拜拜，再过来就是从我们这边跨过去，跨过去就是说那边有一个转运盘，那转运盘呢，先师他以前那上面写的是叫做天地人三合啦，求天求地啦，地还有我们自己人嘛，在那边转运，就是要把我们的运气好的把它转进来，坏的把它转出去，求先师说我今年的运势是怎样子，好的转进来，坏的转出去。拜师礼传递了先师规矩方圆的信仰精神，也提醒信众尊师重道的重要。而东市除了特别的巧圣先师庙，比比皆是的客家美食也丰富了这个小镇，成为特色之一。这是我们改良的东市美食彩色三角圆。三角圆是客家庄常见的铜板美食，像是闽南人吃的水晶饺。但是呢，一般见到的三角圆多是乳白带点半透明。这家小吃店研发出缤纷多彩的彩色三角圆，成为 IG 打卡美食。不过开店初期，老板夫妻可是花了2-3年才站稳脚步。之前是做夜市的，然后就是想说小孩子大了，需要有人照顾啊，没办法，要跑夜市，然后又要顾小孩，比较顾不到，所以就想说，是不是做一个比较稳定的工作，然后就是比较有时间照顾小孩子这样子。我们刚开始做也是生意没有很好，
要用钱嘛，没有钱一定是口角会比较多一点啊。所以想说，是不是要研发比较特别的东西，然后吸引到别人，就是比较有特色的东西呀？现实的经济问题影响了夫妻感情。为了改善生意，老板娘廖慧玲灵机一动，研发出不同颜色外皮的三角圆。她将各类食材打成汁，混进木薯粉，制成了彩色的外皮。内馅呢，则是以油葱、胡椒调味的猪脚肉，尝起来 Q 弹有咬劲。这碗彩色三角圆不只是满足视觉，也满足了味蕾，让生意逐渐步上轨道。粉红色的就是红龙果，绿色就是地瓜叶，黑色的是芝麻。他们都觉得哇，怎么这么漂亮，怎么这么可爱，很高兴啊！大家都觉得很喜欢啊。本以为客源稳定，总算是熬过苦日子了，没想到后面还有更难的关卡等着他们去闯。先生生病，就是暂时没有开店这样子。第一次的时候还是有开，就是我早上开，早上跟中午有做，然后儿子在医院顾他，我晚上才过去，对，然后就每天这样来回。后来是又隔了1年，又第二次就比较严重了，就是停掉，就是工作没办法做了，急性胰脏炎，就是等他又觉得不舒服的时候，送到医院的时候已经要急救了，就是他已经受不了了，对，就是要进加护病房之前，他就是已经很不舒服了，医生就是请我们签那个，他就说他不要急救啊，因为他看很多人急救就是状况很不好这样子，救起来也没用这样子啊，所以他就直接讲说他不要急救。都是医护人员围在他旁边的，所以我们也没有靠近他，我们就只是在旁边一直哭而已啊。你心情是觉得他好了，反正你们就做这个，慢慢的会觉得是有希望，还是心里累的时候，有时候会有一点怨，说为什么会遇到这种事情？好不容易生意稳定了，先生又生病。会啊，当然会啊，我就觉得怎么会这种事会发生在我身上？年轻的时候就那么辛苦了，现在还要那么辛苦。没有太多时间可以埋怨，廖慧玲勇敢面对老天出的这道难题。过去常常为了家中经济起争执的夫妻俩，因为这场大病更坚定对彼此的感情。医生是说，跟你们女孩子一样，生小孩的那个级数是一样的啦。到了医院真的就是还有意识，可是到了晚上就真的是都不知道人了。老板娘，进加护病房就是不知道人了。老板娘，你那时候在旁边看，就刚现在描述那个状况，那时候心情是什么？心情是什么？就很紧张啊，对啊，怕他又怎么样啊？对啊，第二次的时候。然后刚刚老板娘有讲说，就是医生有讲说，比如说进加护病房之前，可能要签一些切结书嘛。他有说你那时候有，他虽然没有看到你人，但是他有听到你说不要急救。对。我想要因为听老辈说的啦，因为急救又要气切那些啊，如果真的是救起来还有一半在的时候，就拖累到家人了啊，干脆就不要急救了啊。因为这种东西，因为胰脏炎说，因为那个医生是说致死率是35%啦。啊，你急救起来，因为那时候都有器官那些都有影响到啦，就想说，如果真的是不能急救，就不要急救了啊。你急救回来，如果真的是或许不好，没有完全的话，就拖累家人了啊，干脆就不要急救了。你现在听到先生直接在你旁边跟你讲说，他当时说不要急救，其实是为了你们着想，他不想拖累你们，你的感觉是什么？很感动啊。老板邱志宪笑说，自己是一个不善表达情感的人，但是住院那段期间，他真的感受到老婆的好。为了挚爱的妻小，他一定要好起来才行。慢慢醒来，加护病房有探视的时间嘛，对不对？可能1天2次、3次。你当时一个人在里面，然后每天探视时间到，
太太去看你的时候，你的心情是什么？当然很高兴啊，他不知道吧？有时候没什么意思吧？因为那时候就是浑浑噩噩的啦。对啊，说实在的，他都是没什么意思啊，打镇定剂、打营养针而已啊，就是一直打针。我们进去他都是。因为我有一次，我记得我就觉得他好多天没有来看我了，可是护士跟我说他才经过1天而已啊，可是我就觉得他就是经过3天了，因为。也是很好睡啦，他打完镇定剂一下就睡着了，一下又醒，一下就睡着了，以为过了3天了，3、4天了，我还骂我老婆说怎么这么久没有来看我，怎么会忍心丢我在那边？那你进去看他的时候，他没有意识，你会跟他讲话吗？会啊。你在跟他讲什么？跟他讲什么？就赶快好起来啊，自己要坚强一点。邱志宪出院之后，廖慧玲一肩扛起家计，照顾老公的同时，以团购冷冻3角元的方式维持家计。邱志宪看在眼里，有不舍，也有感谢。很现实的经济还是要顾嘛，你自己可能看他在你眼前忙来忙去，你自己的心情是什么？那过来的时候是1尊。那后来开始经过第2次翻修之后，他就稍微有规模了，他就讲说他要9尊，9个姐妹一起来这边赠奉。然后他就讲说他有9个姐妹，那9个姐妹他说我9个姐妹管9天，我们这边9天宣礼求子是跟4娘求。可能看他在你眼前忙来忙去，你自己的心情是什么？就有感谢他这样子啊，幸好家里有他。你有跟他直接的说过这种话吗？没有，因为我是大老粗一个，我比较不会甜言蜜语。那今天是你第一次听到先生类似说辛苦跟感谢的话。你刚刚在他旁边听他。今天算是蛮真情流露的啦，对你听他讲这些话，你自己的感觉是什么？很感动啊，很少讲这样子啊，每次都觉得你做就对了。那我现在给你一个机会，当面好好跟老婆讲一下，你想讲什么？你要几分钟我都给你。我也很害羞，老婆谢谢你啊。东市一访让我们认识了独特的先师信仰，也感受到台湾人面对困境的坚强与韧性。而同样在台中临海的龙井也有不可思议的信仰故事。当百庙小组来到这间庙时，屋瓦颜色立刻吸引了我们的目光。宫庙屋瓦不是一般常见的朱红色，而是绿色。这里供奉的是哪一位神明呢？这一家庙叫做主根曹旺宫主神就是9天玄女，那屋瓦它指定用绿色。主委口中指定选用绿屋瓦盖庙的9天玄女，就是朝凤宫正殿神龛中这一尊开基神尊。清嘉庆年间，9天玄女来到当时的竹坑村，香火一传就是200多年。西元1807年春天，附近内山里面水灾大水，然后雕像是从内山沿着大陆溪一直流到出海口那边，然后没有流出去，是被卡在那个草丛边，然后被我们陈氏家族陈世光家族把它捡起来放在那边。放起来那边，他就当初用一个石头简单把它砌起来放在那边而已。因为经过2、3个月，晚上农家从这边看过去都会有光，也会放光，所以大家想说那边到底有什么东西？为什么亮亮的？去看没有什么东西呀。白天去看就是用石头砌起来一个小庙而已啊。然后就跟他用钱跟他直角说，晚上会放光是您吗？他说是。他说那你在这里太委屈了，那个这边竹坑这边有一个小庙，太子的庙，过来这边好不好？他说好，就过来了。他就选一个地方士绅，有念过书的，但是熟练的不多，他就请他出来讲。他说他是9天玄女，他要这边发挥。他也讲说他9天玄女，
她也是女娲啊。那个时候大家都不晓得九天玄女跟女娲是什么东西，没有人认识这两个神祇啊，所以他就讲说，我就是九天玄女，你就跟我叫我九天玄女就好了。所以他一直用九天玄女来这边奠基。透过机身表明身份后，九天玄女又下了一个指示，这项指示可是关系到朝凤宫的风水呢。他同时也讲到说，他选到这个穴是一个虾穴，是我们这个宝地风水宝地一个虾穴，所以这边有很多水，有虾穴哈。所以他说，那我既然我是用虾穴的话，我所有地天的物件，我不能是红色的哈，所以我尽量都不用红色的东西。你们如果避开红色就红，不要避开用红色。所以他就说你就用绿色，绿色比较生气，所以他不用红色的原因是这样子。绿色屋瓦的庙貌成了朝凤宫最大特色，而这间庙特别的不止如此哦。据说这里的九天玄女分身众多，从开基老大娘到九娘各司其职，应允信众不同祈求。拍摄这天，光是恭请9位九天玄女出神龛，就是一项不小的工程。9位九天玄女一字排开，这画面是不是很壮观呢？不晓得观众朋友还记不记得，主委有提到朝凤宫开基老大娘曾告诉信众，她是女娲，也是九天玄女。在民间信仰中，女娲和九天玄女是同一位神祇吗？为什么开基老大娘会这么说呢？民间信仰中，女娲和九天玄女是同一位神祇吗？为什么开基老大娘会这么说呢？用道教的缘起来讲啦吼，这个宇宙伫前一个宇宙已经爆炸，宇宙大爆炸。那现在这个宇宙的造物主就是女娲啊。这个女娲娘娘呢，在过去那个宇宙有2个天地，就是般若天地跟般若元地，就是一个男的神跟女的神的天地。啊，所以呢，你看元始天尊一气化三，元始天尊化灵宝天尊化道德天尊，那女娲一样，女娲化9天化地母。她为什么要这样画呢？因为女娲是掌宇宙，整个宇宙的总师。那女娲掌宇宙呢？那银河系交给谁管？交给九天玄女。九天玄女管银河系，管银河。那所有的星球有物质的星球，那个星球归地母，所以女娲、9天、地母都是她。其实女娲有娲皇的这个封号，九天玄女也有娲皇的这个封号。哈，九天玄女有一个封号叫做九天玄女娲皇净君天尊。好，确实在这个华山的九天宫就有九天玄女就有这个封号存在。那我们都知道这个西岳华山九天宫是中国九天玄女信仰很重要的一个发源地。那女娲跟九天玄女这2个神有很共同的特质，就是她协助人间建构社会秩序。所以我们也可以把这个理解为中国信仰里面对于这样子超智能、超智慧女神的一个尊称或者是敬重，所以把它可能她在信仰的过程中也媒合而来了。所以九天玄女确实有娲皇的这个封号，那女娲娘娘也有娲皇的封号，所以也有这种说法。无论是哪一种说法，在都显示了人们对九天玄女这位女神的崇敬。传说中，她善兵法，又因炼丹，所以能赐予人们健康。这样的传说也和朝凤宫九天玄女各个分身擅长的领域不谋而合。他过来的时候是一尊，那后来开始经过第2次翻修的时候，他就稍微有规模了。他就讲说他要9尊9个姐妹一起来这边振奉，然后他就讲说他有9个姐妹，那9个姐妹他说我9个姐妹管9天，老五娘是管众王爷，其实王爷的总管是萧太傅，道教来讲萧太傅，那说王爷都归谁管？都归老五娘管，所以我老五娘都比较体格比较快，她是替娘娘保管穿云剑跟震天宫。
金融行部较早人个拢知吼，这传婚几个金莲宫，这个以前他就保管这个侍娘，她是小孩子的守护神，所以侍娘主要辖的将来辖的是佛教的法脉，整个佛的法脉都是归侍娘管。那侍娘还管谁？还管三奶夫人，所以三奶夫人是小孩子的守护神，所以侍娘本身也是小孩子的守护神，也是一个医药的药神。我们这边9天玄女求子是跟侍娘求。有9位分身的9天玄女，是不是让你大开眼界呢？其实不管是哪一位神明，在民间传说里，他们各自擅长什么领域，守护信众的心绝对都是一样的。在你心里最崇敬的又是哪一位神明呢？人生卡关时，就从信仰里找到重新出发的勇气吧。